哎又见面了，荧幕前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 Ryan。最近啊，这个 Proton Malaysia 呢就举办了这个 Proton IMA 7的巡回礼嘛。这个 Proton 的工作人员呢，他们就会驾着这个 Proton IMA 7去到马来西亚各个指定的 showroom， 把这个 Proton IMA 7摆在那边，让我们这些广大的民众可以预先接触到这个即将要推出的 Proton IMA 7。刚好非常幸运的，我也有参加这个 roadshow 啦。所以今天呢，就来分享一下在这个 roadshow 里面我所看到的 Proton IMA 7它的一些 interior 的细节。再是啊，我还会分享一下关于这样 Proton IMA 7的一些详细资料。而且如果你有兴趣想要提早预定这个 Proton IMA 的朋友，记得一定要把今天的视频看完哦，因为影片的最后我还会有好康要送给想要提早预定 Proton IMA 7的朋友。基本上大概是这样子啦，就我们开始今天的视频内容吧 ，Let's go。在这个 roadshow 的时候啊，这个工作人员跟我们讲啊，现在展出的这个 IMA 7呢，只是一个 prototype， 因此啊，在外观部分，他们用这个 sticker 给 wrapping 起来。据我对于这个 Proton Malaysia 的了解啦，从这个 X70 到 Sedan 70啦，基本上啊，在这个外观部分呢，他们最多也只是换掉中网罢了。但是我们看回来这个中国吉利银河 E5 它的前脸外观呐，它的前脸呢没有中网，所以这一次 Proton 要换什么东西呢？ Proton 这一次应该只是把这个吉利的 logo 换成 Proton 的 logo， 就这样子罢了。是不是这样子操作？就要等到实际正式推出的时候，我们再来看一下 Proton 是不是如我所说的用这样子的操作。外观部分我就不要讲太多啦，大概是这样子啦。我们来到这个动力以及续航部分。这个 Proton IMA 7呢，它的动力会有218 PS 的马力以及320牛米的扭力，0到100只要 6.9 秒。它是采用了 Front Wheel Drive。续航来讲的话呢，我预计它会有2个配置，440 km 以及530 km， 然后是采用了这个 CLTC 的算法。如果是说换成比较准的 WLTP 的算法来讲，大概就是361 km 以及435 km 的续航。但是这个续航啊，还是要 depend 这个驾驶员啊如何去加这个 IMA 7啊。如果是说你把这个 IMA 7当成油车这样子去拉的话呢，肯定你没有办法达到以上的续航，因为电车越加越快是越耗电的。再是这个 IMA 7的电池呢，它是采用了神盾短刀电池，通俗一点来理解就是刀片电池啦。它可以支援11 kW 的 AC 慢充以及80 kW 的 DC 快充。30% 到 80% DC 快充的话呢，大概是需要20分钟。AC 慢充的话 10% 到 180% 530 km 的续航大概是需要9个小时，然后440 km 的续航大概是需要7个小时半。当然，这个 Proton IMA 的工程师也跟我们讲啦，他们的电池可以进行3500次，从 10% 到 100% 的充电次数。以我这个小脑袋理解来讲啊，以这个440 km 版本来讲，大概可以充个140万公里，这个电池的功率才会下降。当然，这个只是我的个人理解啦哈，实际来讲还是要等到时候这个 Proton 这个 IMA 7正式推出的时候，我们再来跟这个 Proton 的工程师深入了解一下啦哈。再来是啊，这个 IMA 7呢，它电池是采用了这个 Seal to Body 的结构。简单来讲啊，就是把这个电池作为车身结构的一部分，车的底盘呢，也就是电池的上盖。这样子做的好处啊，就是可以让这个车子的重量变轻，再就是可以加更多电池增加续航，还有就是啊，让这个车子的 handling 更加的稳。当然除了这个 IMA 7采用了这个 Seal to Body 结构之外，这个比亚迪的 Seal 也是采用了相同的结构。所以我就以这个 Seal 为例子啊。当时我试驾这个 Seal 的时候啊，可以很明显感觉到这个 Seal 的底盘真的是非常的稳，跑快的时候啊，也不会像好像坐船这样子啊，很浮这样子。至于这个 IMA 7会不会带给我相同的感受呢？就要等到实际有的试驾的时候再来分享给观众朋友。Proton 啊，如果有这个试驾体验，记得一定要 email 我哈，我对这个 IMA 7真的是非常有兴趣。再来是这个 IMA 7它的电驱系统呢，是采用了12合一的电驱系统。我相信有观众朋友会问啊，这个电驱系统是什么东西来的 ？OK， 这个电驱系统啊，简单来讲就是你在加速、减速、充电这些工作都是由这个电驱系统来做处理的。我搜索到这个资料没有错的话，IMA 7所使用的这个电驱系统应该就是来自中国这个新区科技的这个电驱系统啦。然后这个电驱系统呢，也是在今年的北京车展才刚刚展出的。这个时候啊，我相信可能有观众朋友会问这个问题。我去到这个中国吉利银河 E5 的网站上面看到啊，他们是采用这个11合一的电驱系统。
为什么Malaysia 呢是采用了这个12合一的电驱系统？是不是我们比它 advanced 啊 ？OK， 我大概有搜索到这个12合一的电驱系统的资料啦。这个12合一的电驱系统呢，基本上啦是否中国要出口到海外电车所使用的。因此啊，我们这个 EMAS 7呢就采用了这个12合一的电驱系统啦。OK， 讲完了这个电驱系统以及这个电池之类的东西吧，现在我们来讲一下 Interior。这 EMAS 7它的 Interior 呢，在这个 Roadshow 的时候我看到了啦，基本上和这个中国吉利银河 E5 是一模一样的，没有做太多的改变。里面是采用了全黑配色的 Interior。如果是说你们有去到这个中国吉利银河 E5 的官网上面看到啊，他们的 Interior 呢会有的选色有白色、红色跟黑色。白色嘛，我个人认为就不太耐脏，红色就有点太夸张，黑色刚刚好。而至于 Proton EMAS 7它的 Interior 有没有的选色，就要等到实际推出的时候我们再来看一下啦。再来就是这个前座的椅子啊，它2张都有电动调整的座椅。前座的椅子呢都会有通风功能，然后后座当然少不了后座冷气出风口，但是后座的椅子没有后座座椅通风功能啊。maybe 可能你也有出席这个 roadshow 啦，有看到这个后座的那边有2个 button 吹住椅子的，这个我也问过这个工程师啊，他们讲那个只是后座椅子加热功能，在马来西亚不适用，因为马来西亚天气太热了，实际推出的时候他们会把这个加热功能给拿掉，然后这样子来讲的话呢，你们的车价也会比较便宜一点点啦哈。它的这个后座的乘坐空间啊，真的非常的大，真的可以跟 Aeon Y Plus 有的一较高低。而且我们有叫一个175cm 的人坐下去啊，哇，这个后座的这个乘坐空间啊，真的是绰绰有余啊，头部空间真的是非常的宽广。再加上呢，它的后座的椅背可以做2段式的调节，这个后座椅背倾斜角度真的也是非常的不错，有一种哇好像躺下来的感觉。除了这个后座空间大之外，这个 EMAS 7还有一个东西大，就是尾箱容量非常的大，大概可以跟最近我看到这个 Omada C9 的尾箱容量一样的大。但是有一个缺点，它没有 spare tire。再就是啊，这个 Proton 的工作人员也有跟我们讲啊，马来西亚的这个 EMAS 7啊，是沿用了这个吉利和魅族一同开发的 Flyme Auto 车机以及音响系统。然后它的主机啊，是采用了一个15.4寸 2.5K 分辨率的高清荧幕。也就是说呢，你们现在看的这个视频是 1080p， 它是比 1080p 更加高清的荧幕。然后它可以支援 Apple CarPlay 以及 Android Auto。不过这个 Apple CarPlay 以及 Android Auto 呢，是需要等到明年以 OTA 的方式来进行升级啦。所以如果是说这辆 Proton EMAS 7它在12月中推出的话，你们在12月尾拿到车，你们就要等到明年才可以享有这个 Apple CarPlay 以及 Android Auto 的功能。当然，这个 Proton 的介绍人员也跟我们讲啊，他们会在这个车机系统里面呢加入一些 Apps， 让你可以在车上听歌、看戏，还有玩游戏。除了 Apps 之外，这个 EMAS 7呢，它还配有16颗的 speaker， 而且在 driver seat 那边呢也会有 speaker。也就是说呢，当你孩子在后座睡到稳稳的时候，你们就可以把这个音响调成在 driver seat 播放，这样子的话呢，你们就不会吵到你们孩子睡觉了。再来就是这个主机呢，我大概有测试一下啦，基本上非常的流畅，完全没有 lag 的感觉。这一点来讲，可能是归功于它那个7奈米的芯片。OK， 除了这个15.4寸的主机之外啊，这个 Proton EMAS 7呢，它还配有一个 meter 在 driver side 的 dashboard 上面，而且这个 meter 的清晰度啊，看起来比它同样来自中国那个 B 开头的这个电车啊来的高清很多，非常的清晰。然后这个 dashboard 上面呢，跟这个门板啊都有氛围灯，而且这个氛围灯呢，我个人认为啊，真的是隐藏的非常的好，不会让你看到哇，好像很夸张这样子哦。但是有一个小缺点就是这个门板的这个 build material 可能就输了一点啦，它没有太多大面积的软材质，还是比较多大面积的这个 hard plastic 啦。OK， 讲完了这个 interior 部分，现在我们来讲一下关于这个充电的部分。用电车充电很重要，所以 Proton 的工作人员跟我们讲他们在这个 EMAS 7的主机里面加入了这个搜索周围充电站的 apps， 而且这个 Proton Malaysia 呢也和马来西亚8个主要的电车充电公司合作，
他们会实时在这个 Apps 里面更新每个周围充电站的 status。然后这个 Proton 呢，他们也会推出专门 for 这个 EMAS7 的 Apps。你们在充电的时候，只要用这个 Proton EMAS 的 Apps 来付费就可以了。我相信用过电车的朋友一定会知道去到每个充电站，不同品牌的充电站，你就要下载它的 Apps， 就造成你们的手机可能有很多不同公司的充电的 Apps。但是这个 Proton EMAS 的 Apps 呢，就不会有这样子的问题不管是你需要 Jom Charge 还是什么 EV Charge， 你们只要通过这个 Proton EMAS 的 Apps 来付费就可以了。我个人认为现在最主流的还是去到这个充电站，只要 scan 那个信用卡付费充电，这个是最方便的啦。当然，这个 Proton EMAS 的 Apps 呢，也不只是让你们去充电付费啦，它还会有很多的功能，像是远程 start 车看你车的状况等等，这些功能都会整合在这个 Proton EMAS 的 Apps 里面。然后这个工程师也跟我们讲他们还会 free 你5年的 data 是买 eSIM。如果是说你们的 data 完了的话，你们只要通过这个 Proton EMAS 的 Apps top up 就可以了。所以基本上这个就是关于这个充电跟这个 Apps 的部分啦。好了，今天视频分享就到这里了。基本以上内容呢，就是我在这个 Proton EMAS7 所看到的东西，所听到的东西。影片看到这里的朋友在这里呢有一个好康要分享给想要提早预定 Proton EMAS7 的朋友。现在有100份免费的 free 固定的好康，只要你们到这个 Skudai Kiri 的 AG Proton Showroom 预定 Proton EMAS7， 出车的时候你们就可以领取到这个固定的福利了啦。但是名额有限，送为止，切勿错过至于想要了解更加多关于这个 Proton EMAS7 的朋友，比如它的试驾体验续航表现如何记得一定要订阅我的频道，这样子的话呢，你们才不会错过关于这样 Proton EMAS 更加多的视频内容分享。搞不好我也会买一辆来做更加深入的视频内容分享，也说不定哦。好了，我是 Ryan， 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啦，拜拜。